罗马书一开始一到三章呢是讲罪的，然后三章后面开始五章六章才讲因信称义跟神的恩典。所以呢，你不明白罪，你绝对不能领会神的恩典，绝对不能。所以 这是一定前奏一定要讲的东西来的。三章十节一起读，一二三，就如经上所记，没有一人，连一个也没有，就是这么简单，没有一个一人、然后再读三章二十三节，一二三，因为世人都犯了罪，亏欠了神的荣耀。这很简单，对不对？我们每次都背的，但是我们要深入的理解。你们有没有问过，为什么圣经讲罪的时候啊，不是说不要讲，虽然有讲，但是呢，那个重点不是放在人一般能够看到的、那种罪行、就是杀人放火、骄傲、奸淫这些东西，对不对？恼怒、憎恨、妒忌这些、罪意、罪行，圣经不是先讲这个东西。圣经先把罪要讲的时候呢，是没有一个人，世人都犯了罪，每个人都犯奸淫吗？好像没有啊。每个人都杀人吗？好像没有啊。世人都犯了罪，对不对？这样讲了。所以呢，现在这个罪讲的是一个本质的东西了。我跟各位说，如果我们没有认识罪的本质，这个信仰呢很快宗教化、人本化。什么叫宗教化？各位注意听，所谓宗教化的意思就是用人性、人的良心能够领悟出来的什么叫罪、什么叫救赎，不需要神的启示，那个从天上而来的、那个圣灵启示告诉人。所以呢，宗教性的东西，各位马上会发现宗教性的东西马上讲出罪是怎样，然后很多解决罪的一个方策。其实你们有没有问这是怎样来的？其实都是人犯罪之后受控告，自己要隐藏自己、遮盖自己，然后怎样行善里面还是惧怕，所以就造出了有些形式仪式然后我们甚至死后的有些超度啊，这些东西全部做出来之后，来给人一种虚假表面的平安了。这个就是宗教性的东西。所以人做做做，但是跟他的永恒没有关系，从他从咒诅出来进到永远的祝福没有关系，对不对？他死后他来到神的面前，神看他的生命的时候呢，都是没有得饶恕的罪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宗教的最大的骗局。我跟各位说，所以在罗马书里面呢，亲爱的弟兄，甚至这个犹太教，你说犹太教这个律法是神所给的呢？神教以色列，你上来，摩西你上来领受这个律法，没有错，诫命律法神给的，但是给的本意是什么？给的本意是要叫人全然的知罪，知道自己是无知的、无能的、邪恶的，对不对？为的是要让人知道自己的生命的光景，是这个东西。但是人里面的罪呢，把这个东西宗教性之后呢，化为我能做到，化为化为按着我的功德能做，所以呢，做到的人有一个功德感，是以这个为主。我跟各位说，犹太教里面呢也有讲恩典的，你们不要以为旧约圣经没有讲恩典，有讲，但是你要知道，旧约讲恩典跟讲功德是几乎在一起的东西，只有在保罗的书信，他写罗马书的时候，得救是本乎恩，因着信，跟行为是没有关系的，很清楚的讲出来，只有罗马书信还有保罗的书信很清楚把这个得救论讲出来。所以宗教化的东西都是掺杂全部的道理，符合人性的，可以给我好的，全部掺在一起。所以呢，宗教化之后一定会人本化。人本化的意思就是说，所以按着人的意志良善能够做到、能够做出来的东西，不需要圣灵的介入，不需要超自然的那个改变，对不对？不需要死，不需要再次复活新的东西，不需要这个东西。所以宗教化、人本化的东西，你慢慢会潜入教会的。各位一定要知道，在教会里面呢，为什么这个福音的大能彰显不出来？为什么天天听到罪，但是呢
比这个世界的人更会犯罪。各位，你没有发现？因为你把真的东西把它表面化、虚假，然后告诉自己我做到了，这个是很危险的东西。亲爱的